买人格的吗？料的话，它会变成主题的部分，那个要去维修的。对，对，有时候要提高一点。汽油要加大火锅。喂。老板，老板，老板。拜拜。下播，下播。姐，干什么？我被救了！我被救了！我被救了 ！Hello， Hello， 我到。Hello。好了，你不要乱学呀。喂 ，Hello， 有没有听到？我被救了！我被救了！พ่อแก่我喂，我走，干么？我乖。有没有听到？下播。